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Jevon。今天给大家演示一下不写一行代码，然后使用 Augment 进行一个 Chrome 插件的开发。我们先看一下开发后的插件效果吧。它是一个Chrome 截图软件，然后呢，我们可以使用它进行可视区域的一次性截图，然后上传到Cloudflare 的平台上，也可以使用它进行就是可选区域的截图，然后进行上传到云端。然后也可以让它进行一个全屏的截图，也就是把整个页面给截上来，它会从首屏开始向下截。这样完全滚动后，它会通过 Canvas 把整个页面拼接完，然后上传到云端。现在我们可以查看一下它的链接是否是上传正确的，然后也可以在我们的云平台上查看它的链接。那我们现在开始演示一下如何进行从零的开发吧。现在我们演示一下如何使用 Augment 进行 Chrome 插件的开发。如果你和我一样是使用 VS Code 的话，我们可以通过 VS Code 的插件，然后进行安装、搜索安装。非 VS Code 用户的话，我们可以通过它的官网进行安装。安装完后，就可以在左侧看到一个机器人的小图标了，然后进行一些第三方登录或是邮件登录。登录完后就可以看到我现在的这个界面。不过我们要先设置一下 MCP， 就是右上角的设置，然后呢，把它的官方自带的2个 MCP 里面的 Context 7开启。Context 7是一个 Redis 的云厂商嘛，然后呢，它可以帮我们索引一些开源的文档，就是实时索引最新的文档。像我们这边自己也添加了一个自己的文档进去，可是因为我们的 MD 文档并不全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只能进行自己手动添加一下，然后进行复制粘贴嘛，手动添加一下。然后我目前的做法是用 Context 7让它帮我分析一下我的文档的内容，然后呢，它会先去索引他们官网的，查看是否有这个对应的文档，就是开源的项目。没有的话，然后呢，它再来加载我这个文档内容。然后分析完后，它会告诉我文档上的一些提供的功能。然后你会发现它会把我有支持苹果、谷歌登录或是 GitHub 登录，其实我这边还没有开启谷歌登录之类的，因为我没有去填写那个 key。然后呢，它就会告诉我们的这个 API 都是做什么功能的，可以进行快速上传，还有进行文件管理。然后我们就让它进行一个 Chrome 插件的开发，然后呢，告诉它听我要做一个截图的功能，然后把截图的图片上传到这个平台上，然后呢，还要告诉它听我们要使用 URL 跟 token 进行登录的。因为这是个开源的项目，然后呢，我们希望它在别人安装的时候也能使用这个插件嘛。然后呢，它就会根据我们的需求做一个任务清单。你会发现它有包含测试优化了、创建界面了之类的，还有集成这个 API， 也是我们一个正常的开发的流程的逻辑嘛。然后呢，它就会一步一步的去完成它刚才创建的任务清单的内容。到这里你会发现它就完成了项目，然后呢，它就会把它完成的内容生成一个文档，像这样的文档给我们。
然后还比较贴心的告诉我们听要生成图标，还有它的安装的方式。然后我们是可以用它的这个生成图标进行生成一个 icon， 然后呢进行安装。因为在插件这里是，如果你没有进行图标生成的话，它安装就会失败。那我们现在回到这边进行安装，安装的演示的话，必须开启开发者模式，然后加载我们刚才的项目文件，加载进来就可以了，就可以在这边看到了。我现在把它给移除掉，然后重新进行安装吧。然后我们点击安装，然后你就会看到也是这个图标，但是移除后，我们估计我们的账号密码就丢失了。然后把它给固定出来，查看一下有没有，然后你会发现它就丢失了。丢失后我们可以重新再去生成一个新的 token 就好了，这个并不影响。我就随便输一下，然后让它去生成，它会重新再生成一个新的 token。它现在生成了一个新的 token 了，然后我们把新的 token 进行设置，粘贴上去，然后测试一下是否可以用，然后保存一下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再截图一下，试一下它是否可以截图，然后把它给上传到，发现它也是传成功了。然后打开这个外链也是可以的。我们退回去，也是可以看到刚才这个页面上面的截图效果。这就是目前我整个开发的流程吧。后面看一下是否要把这个上架到谷歌商店上，就是插件市场上，因为我感觉应该是没什么人也需要用到的，而且上传到插件也是要一些费用的吧，好像我记得。那就是这样了。